嘉义市政府自96年建置新生障碍者学空巴士服务，目前车队有21台车辆，今年服务达到27000转，配合2021年台湾设计展伫嘉义市。嘉义市政府进一步规划适合新障碍者的无障碍轻旅行，十四号由市长敏惠主持启动记者会。未来将透过设置完善的航空巴士以及驾驶训练教育，让新障碍者体验嘉义市观光交通的便利甲优先。嘉义市政府协会促行富康巴士的执行单位嘉义市脊髓损伤者协会，共同成立嘉义市身心障碍者无障碍轻旅行推动小组，透过遴选培训现有富康巴士的驾驶人员作为导览员，配合建置完善的富康巴士设备，未来将串联着身心障碍者和因的家庭照顾者，在嘉义市展开无障碍轻旅行。社会来感受到嘉义市的观光魅力，也促进到身心障碍者的社会参与，协助照顾者释放较好的压力，让身心障碍的朋友可以跟着家人、跟着朋友，大家一起出游，而且好的路线你不用担心。更重要，我们还有友善的餐厅、友善的环境，所以这是集合公部门、私部门、民间的力量，大家一起来，让我们身心障碍好朋友，当你来到嘉义，你有这已经帮你踏查好的10条幸福轻旅行，你可以借由富康巴士，你可以啪啪够的好的10条路线，我们欢迎大家能够一起来运用。那当然，我们所有好朋友，如果你遇到他们出游的时候，彼此互相加油打气一下，因为每一条路线都是他们去走出来的。那我想，文化自信种种都是足以让大家更为快乐。这真的是一个幸福的轻旅行，让大家更幸福、更快乐。嘉义市身心障碍者无障碍轻旅行设计规划，以嘉义在地的文化古迹、文艺场馆、观光工厂等等，具有地方特色的景点，设计10条无障碍比较较完善的景点，同时结合着地方美食、优胜餐厅，来做成着各特色系列的特征景点，提供着身心障碍者和家庭照顾者。从事休闲娱乐的路线参考，鼓励因从事适度的休闲旅游活动，增加身心健康，家庭凝聚力，释放较好压力，也来促进着因的社会参与，提升家己的生活品质。最新新闻，刘定顺、王小璇、嘉义市采访报道。旺 TV 行动客服全新登场喽！现在只要下载旺 TV 行动客服 APP， 并登入您的收视户资料，就可以马上查询电子账单、发票及直播频道等行动账单客服服务，让您带着走，一次满足所有需求。旺 TV 行动客服最聪明，请快去下载哦！旺 TV 数位电视。